Hello，大家好，我是 Amanda 啊，我是 Amanda Hey。今天很荣幸的被邀请到来这里分享一些见证啊。其实我在爱康已经用了很多年的这个 MRT 产品，这个 Kingdom 呢就是其中一个我最喜欢的。好像老人家讲说穷很好啊，这个真的是一定要的。每一个家庭，我觉得每一个家庭就需要 stand by 这个凭证，真的很好的。我就讲一讲我的见证哦。我的见证，第一个见证呢，就是很严重的。我相信每一个在座的每一个人都很怕这个咳嗽。咳嗽其实很长手尾的，知道吗？尤其是你咳嗽，你去看医生未必会好的。咳嗽就是有一次在应该是5年前吧。5年前的时候，我就咳嗽，应该是咳嗽了，应该是有5、6天。5、6天过后，这应该是不是说很大颗病程，我就不去管它哦。到了有一天晚上我就咳得很厉害，很厉害的时候，你知道当我们要入睡的时候要入睡的时候，要进入梦想的时候，入睡的时候又在咳，要进入梦想又在咳。哎呦，那种感觉很痛苦，知道吗？后来突然间我就想起，对听症他们要听症假如说大量的服用的话肯定会帮助到。哎呦，我就虽然很累了，知道吧？我起身因为我要睡觉就咳，那个不可以了，我就马上起来，我就打我的听症我就没有去算它多少支我应该是有5支到6支我就熬了，就会一直倒，然后我就回去床上睡觉了。哇，很神奇喝了之后马上停了，我睡去一觉到天亮到天亮我的咳嗽完全好到光，不用去看医生。这个真的是一级棒的见证，真的这个是帮到我，哎呦，解决了我的问题哎呦，开心到后来这个是第一个见证。第二个见证呢，就是在今年在今年的应该是5月吧，今年的5月就一个晚上我突然间感觉到要去厕所又不能够尿尿要去上厕所，明明是很急的，上个厕所又不能够怎么办呢？几次了嘛，大概时候是已经晚上开始是在9点的时候，9点后来再连续这样子的话，差不多就到了整10点但是怎么办又是遇到那个 MCO 这样子经验的话又很怕嘞，又 COVID 又很害怕，变成我的老公也是很紧张怎么办？怎么办？你要第一个，我的老公第一个想到谁就这个罗菜就是我妹妹，因为我妹妹我的老公叫什么？那个 Dr. Heng 你快打电话 Dr. Heng 问他看有什么那个求救的方法。后来我说哎呦这样迟了怎么办有没有办法我打电话去自己的妹妹就打电话去问他怎么办我就这样子问题后来我妹妹就也是很紧张了怎么办？很辛苦的你去看一下你还有什么东西你家里有没有 Kindle 你家里有没有这个那个？我有我 Kindle 有 Comex Genesis。然后我就很听话，我就跑去这个 Kindle 我就喝了2支下去，然后就那个那个什么 Comex 我吃2粒，然后就那个 Genesis 我就吃了2茶匙进去，然后喝多点水，然后我就休息咯，知道咯。那个时候虽然是我用半个小时来解决这个问题，但半个小时来讲你想象那个半个小时对我来讲很长的时间，你知道吗？很漫长嘞。哇，要叫他进去里面又不能够那个半个小时过后哇，终于解决了问题，顺畅开心到真的我们的产品真的是一级棒了。那你知道害到我看着我的老公已经睡到很好睡了，我的妹妹呢担心她不能够睡我真的想我已经顺畅我就忘记了我还要想要睡觉的时候，我妹妹还打电话来怎么样，我讲我已经好了，解决了我问题了。所以说我们的产品真的是很感谢我们的爱康的公司能够引进这么棒的产品真的就是我们的爱康产品必属佳品，就是这样，真的是非常棒。
所以我觉得每一个人哦，每一个家庭都要准备一些我们这些产品，真的是救命，真的是哦。所以我们不需要去医院，我也不用去医院，我也不用去提心吊胆去医院，还要怕 COVID 啊什么什么。所以真的是谢谢我们的爱康引进这么棒的产品，谢谢大家。